你们要多交点钱等等。所以德国呢这次在要两国收军线呢，是不是会真的通过，这是一个问题了。现在是大声的在说话，想嚷嚷，想表达一个，说要采取这个行动。同时呢，他这个穿过台湾海峡以后去呢，他是要去跟美国啊、澳大利亚的这些国家呢进行这个联合军演的。那么对，这个做法是不是背后真的有美国在这个后面施压来配合美国的这样一个对台的一个动作，这是值得考虑的，或者说。是您刚刚提到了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啊，就是德国是当时的战败国，偏偏我们知道日本也是战败国，而且是唯一吃过原子弹的。那么最妙的是，现在是德国去靠在日本的这个东京湾的横须贺港，然后呢要从日本那边出发，